罗住座，我看不上。那把子关你罗ra了几把个时候，俺罗等伊。俺你做也，罗住错，这人个乱在喏，俺去中山街对进错一圈呢，荣运烂进这边中村引子的啦，牛肉一些啊。俺去黑人个路过些年，别人个弄得做了几大。中山街清仓，对恰。乡下人家上。乡下人家虽然住着小小的房屋，但总爱在屋前搭一瓜架，或种南瓜，或种丝瓜，让那些瓜藤攀上棚架，爬上屋檐。当花儿落了的时候，藤上便结出了青的、红的瓜，它们一个个挂在房前，趁着那长长的藤、绿绿的叶儿、青红的瓜、碧绿的藤和叶儿，构成了一道别有风趣的装饰，比那高楼门前蹲着一对石狮子，或是竖着2根大旗杆可爱多了。有些人家还在门前的场地上种几株花儿，芍药、凤仙、鸡冠花、大丽菊，它们依着时令顺序开放，朴素中带着几分华丽，显出一派独特的农家风光。还有些人家在屋后种几十枝竹，绿的叶，青的杆儿，投下一片绿绿的浓荫。几场春雨过后，到那里走走，常常会看见许多鲜嫩的笋，成群的从土里探出头来。中山街清仓了在那，对抗穷穷一那样，空荡的ram起做呢，点点的南瓜当丝瓜笋的识别。这一得到ram起了的呢，康比大约数是些红。每多个大马龙的陈希多的卡杜面部当，马比咖喱蟹王瓦当，得到康比等的土月白，差异人员陈希当用度个糯米圆的就月，咖喱面部当马布用度跟陈希当罗马细节，年轻他们马因把些就月白，土康滚的这都一三个行，但希到的多那还将几百把些热。前从哪里滚动的梅杜当在北马，梅杜分析，梅杜下色，卢米梅杜苏到月，得到第七栋的呢梅杜月巴当，把抓起来纪念点别，中山经济中他们买一把些运用，前从哪里空脚的牛马这串开始做月啦，印度个罗马当，印度个牛更激烈，印度个知识些做月。चार पाँच थेंगा बाबजी देर लासों वाये ना दुनियम सारसी न्यूये न्यूज़ा मोंबो थोंथुबला देदा छुटों छुहे ने सार्टें द बरयों वाशे गरिंदले तीचाजी तांगाजी थान्ये तांग ची सारपार योंदा शाजुये 屋檐 दायोब 鲜嫩。 सारसी न्येंबा 几场春雨过后，到那里走走，常常会看见许多鲜嫩的笋，成群的从土里探出头来。चार पाँच थेंगा बाबजी देर सों वाये ना दुनियर सारसी न्येंबे न्यूज़ा मोंबो थोंथुबला देदा छुटों छुहे ने सार्टें द बरयों वाशे 俺去娘的他念这些过来几大。词语解释：屋檐是指屋顶边沿伸出屋墙外的部分。 दायोब सेवाना खोंटू निम्बर的天比吃小了过句。鲜嫩是形容新鲜柔嫩、味道鲜美的意思。sarsi niemba sewana sarpa当niemon chen些yin啦，主哇全部原比的。西里塞马语言文化小贴士。乡村对应于城市的称谓，指农业区，有集镇、村落，以农业产业为主，包括各种农场、林场、园艺和蔬菜生产等。跟人口集中的城镇比较，农村地区人口呈散落居住，
在进入工业化社会之前，社会中大部分的人口居住在农村，以从事农业生产为主的农业人口居住的地区，是同城市相对应的区域，具有特定的自然景观和社会经济条件。呀，但我这娘的用下进的啊，屋檐，大约屋檐，大约鲜嫩， 30年吧鲜嫩。 ，30年吧。几场春雨过后，到那里走走，常常会看见许多鲜嫩的笋成群的从土里探出头来。几场春雨过后，到那里走走，常常会看见许多鲜嫩的笋成群的从土里探出头来。차르바 텐가 밥지 데르송와 예나 된저르 사르시 년비 뉴자 모보 통투라 데다 초동 초해니 사텐的不用와시 차르바 텐가 밥지 데르송와 예나 된저르 사르시 년비 뉴자 모보 통투라 데다 초동 초해니 사텐的不用와시 老朱错，切去得人家农村充满些体，但我去举起来啊。老朱做，我个家一弄，大约3月起的更热。哎，屋檐呀，要么这题啊，连着送。验证的接触不错，但我今年的带领个农村的农得做的用下进的啊。乡下人家虽然住着小小的房屋，但总爱在屋前搭一瓜架，或种南瓜，或种丝瓜，让那些瓜藤攀上棚架，爬上屋檐。当花落了的时候，藤上便结出了青的、红的瓜。它们一个个挂在房前，衬着那长长的藤、绿绿的叶。青红的瓜、碧绿的藤和叶，构成了一道别有风趣的装饰，比那高楼门前蹲着一对石狮子，或是竖着2根大旗杆可爱多了。有些人家还在门前的场地上种几株花，芍药、凤仙、鸡冠花、大丽菊，它们依着时令顺序开放，朴素中带着几分华丽，显出一派独特的农家风光。还有些人家在屋后种几十枝竹，绿的叶，青的干，投下一片绿绿的浓荫。几场春雨过后，到那里走走，常常会看见许多鲜嫩的笋，成群的从土里探出头来。但我去年的这一起打。屋檐，大约屋檐，大约屋檐，大约鲜嫩， 30年吧鲜嫩， ，30年吧鲜嫩。 ，30年吧。老主做，带领个老师的年长就业，我做连菜居民农家用，但从马菜人得么？主不节我个青年安中先别些年，我去连菜农学呢，那些家农不是特别高个月。